这个有毛病哦，人家对吧？哎，有一点点毛病就去看了。伊对吧？叫已经介严重了，叫伊去看氧气。到辰光外头结婚了就勿合算了。严重呀，我去咳嗽，咳嗽勿严重嘛？侬老严重嘞，咳嗽没停过哎。那我爸已经咳到现在了，伊勿是也没咳好吗？我咳了只有几天啊。讲勿啦，人家嘛越短越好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已经是第3天，也不知道第4天了，反正就高烧是退了，现在唯一的问题就是咳嗽，我一直都在咳嗽，基本上我睡觉每隔10几分钟，只要我醒着，我的喉咙就会很痒很痒，一痒的话就是咳嗽，一咳就是干咳，一干咳的话，我那个腹部就很酸很酸，因为要用力嘛，用力咳才能把蛋咳出来，如果不用力的话什么都咳不出。现在我说话都没有就是力气了。我妈昨天又很烦的，一天到晚来我房间里，在那边说我，就挺凶的嘛。这时候就觉得我妈就可以不用管我了。现在又是早上了，我去看看吧。今天早饭也吃不下什么，也只能吃梨汤。就是努力帮侬懂了。别喊，你说欠的。侬看我这四五龙，我已经闻到小干呀。那侬哪能变四五龙了？那叫我不能用。啥东西都要吃啊？不要吃啥？吃。吃了好吧？吃一张好吧？这是啥你吃不了啦？把侬咳嗽咳了搿搭痛啊？搿头痛嘛，侬是咳嗽咳了搿头打动了肌就痛了，对不啦？我再痛飞出来了，5脏6腑都要给我咳出来了，侬晓得伐？难过死我了。我吃药呀，吃咳嗽药水，我咳嗽药水一直辣吃呢，我就勿咳了，那空了。侬又勿想吃，根本侬就咳呀。没用嘛，低没用，帮忙。吃过低用也没啊。没有，这个是吃1顿2顿吃得好啊。搿辰光痒治好了，搿手动勿动就痒，一痒就咳得来5脏6腑咳出来了，难过死了。好吃个，要吃肉的。哦，多吃点药，好吧？那搿吃可以，好吧？好，搿是侬啊，烧好了。Later， 我妈帮我准备了生煎，还有梨汤，梨汤是必不可少的。现在我喉咙这样子也没有办法，难过真的是。最近啊，我身体刚刚好了一点，但是我这个喉咙不行，我现在发的声音都是酥的。还是先吃生煎吧，不知道吃了会不会不舒服，但是总归吃一点没有错。因为像我这个喉咙，每过10分钟就会有痰，很烦。现在就经历了生病那么多天，我的头又乱七八糟，真的像稻草头一样，而且掉发掉得特别严重。这今天怎么回事啊？一点汁水都没有，果然应该买过来的第1天吃。很干的后续加工水，不太能站出喉咙又开始痒了。现在我只要一咳嗽，我的腹部都痛得要命。看来真的不能什么药都不吃，还是要吃点药的。尤其是最近我们家不太平，我妈昨天有点神经质了。我晚上在弄视频的时候，她一次一次的跑进来，以前也没见她跑我房间跑那么勤。干煸生煎，不是，太干。头发又要去洗了，现在没办法出门，生病生成这个样子。吃点梨，还好每天有这个梨。像我们家也就我妈妈没有被过到，我奶奶跟我一样，也是一个酥喉咙人精。这种病毒性感冒太吓人了。没感觉昨天那么甜，反而感觉酸。希望我过2天能好吧，因为快中秋了嘛，然后我还要去拿月饼的，希望能在拿月饼前面好。好了，耶！金啊，侬现在最近天天关心快递，你太平一点，妈晓得吧？要我来拆，侬不要关心了。快递拿来侬来拆。你只晓得看快递。吸睛得来不得了，你再下去，你精神要分裂掉了。好了，你不要搞了侬。来，介绍今朝的菜。今朝一只中菜，里是酸红菜？喏，搿只空心菜有空心菜。没有劲。那么喏，今朝高白水、肉水炒只搿个喏，辣椒水，真的是。交关辰光没吃嘞。那么搿水果汤，好嘞。
哦，搿是一只花 L，哎，这包裹有包裹，好了。还有一只早起，还有早起啊？哎，昨天不是中午去嘛？哦，我不晓得。哦，对，三忘记吃了它。今早起做一做嘛。蛮好。早起好了。搿个等下就烧搿个高白菜，也是。高白菜红菜。侬烧侬叫我来拍好伐？好啊。侬就叫我来拍，侬忘记它，侬每趟侪忘记它。我现在搿搭水龙叫也叫勿动。好，你快点里向进去拿进去可以啊。咳嗽，我有的咳嗽也是。我的水吃咳嗽也是好了，没现在拿心情我没。妈，侬哪能？肚皮勿好。侬是勿是吃了老多梨啊？今朝？什么？我梨没吃过。哎呀，侬哪能会得今朝介多物事啊？今我讲介多菜。啥地方有介多菜啦？就烧点搿汤呀，没菜呀，啥地方来菜啦？现在我妈在烧汤啊。妈，侬也太晚了吧？搿辰光才叫我来拍，侬讲再个辰光哪能勿叫我来啦？哎呀，再有啥拍头啦？搿只勿能拍了。想问我，不想叫侬拍再。好，师傅，好了，就那样烧。侬给烧了我开了光，我烧钱是你的切工。切工马马虎虎。高白菜对吧？哎，高白菜、肉丝、青椒。好的。哎，我来炒好了。我现在炒了，不要侬炒，侬炒不来。搿种是。哎，好，我去那个烧起来了就好了呀，就一炒头嘛就好了，好吧？搿快一炒，我稍微拍一拍。侬先烧高白菜肉丝吗？哎。哦，这是哎，现在肉米，哎，现在肉米。哟，是山东话。搿么侬当然海么肯定要山东啊！阿拉侬开来山东拨了个，招菜都不要对烧。山过啦，当时你不就好了？搿哪能打起法子呢？伊要传出来又没办法。好，我拿只盆子。你要我来帮侬拿。除非总要传个，因为伊个肉呢有点夹好个，有点涩个，对不啦？侬不要太不要太就勿好吃了，侬晓得伐？阿拉就是介油个，吃也吃勿下去。重点来了，高白菜。我搿肉煸了以后呢，伊要大个，我也要。搿个大锅子炒起来蛮适意哦。我对伐？哎，我还要去拿两只蛋，侬烧侬几只蛋？别烧上还咸，搿啥烧蛋？搿趟是烧汤的。好了，我吃不消了，我要去休息去了。好，好了，你去样子，好了呀。那么花头了，你先了吧，够了就。不是不了。好了，现在就是一搞就好了。哎，没有。把丁土好了。今天的菜看上去炒的还蛮清淡的，蛮好吃。不像上次炒的老油的。本身我想忙泡碗菜的，现在我吃不消。那还有一只菜嘛，烧汤嘛就好了。那就继续炒去吧，就放点盐，放点香就好了。哎，对。好了，不要放太多哦，碍生侬。不够盐了，阿拉是这个无底盐。侬就把放水也可以的吧？还是放点啊？放给你拿杯混一混。啊，就等你出锅啦。好的，走了我。好，走。好，来了，看看今天的菜啊。妈，来，刚刚今朝菜2只素，1只花，1只蘸鸡，还有水果蛋汤，妈对吧？OK， 搞定，十生意。Nice。我不叫他退出来，早就让我跟侬了。怎么？我现在脚靠，我这样到现在都靠。就啥毛病要困好休息。困好休息。没侬咳嗽还好呀？这个经验没吃过。我也不。啥没办法啦？我在工作，你晓得吧？人家啥毛病嘛，请假来不做工作了。哎，人家啥毛病哎，请假来，这个上班也不上来。我人真的不得了，啥毛病嘛，早点困觉，更加要早点。当然嘛，停工了。什么都吃点。是一份责任，晓得吧？责任嘞，这个人家毛病生下去，人家讲出来。像侬年纪轻，应该恢复来快一些。侬到头你这侬。哎，侬到头我也不知嘞。侬还来帮侬。搿意思。手里刚刚吃不熟。你懂啥懂？勿懂个懂。你看。对吧？那这个我来了。哎妈，搿能介个啦，搿鸡。哎嘛，我就是把招路个，我不晓得。哎，招路么是咸个呀。鸡饭咸个，侬讲还好吃不啦？蘸了吃。上次侬黄酒蘸个勿是老。黄酒蘸个是黄酒是蘸，勿是糟，伊是糟。做蘸鸡勿是老好，下不要做糟鸡。哎，下趟做蘸鸡。你这把蘸鸡就做蘸鸡。做蘸鸡好。咸就这样子。还可以。我先吃点这个虾。公开。哦，忘记了。哎呀，我脑子不大好，老记不得。好了，还脑子不大好，脑子不大好。是啥？我是脑子不大好。我有交关物事对伐？可以，人家就晓得了，人家晓得了，哎，人家下来了一个人，你自家讲。人家还能洗出水来。人家还能讲多人。搿你就不用听了，人家瞎跟我讲。啥个瞎讲不讲了？不要拿问题啦，是侬在做出来个呀。脑子不好还弄啥脑子啦？哎，脑子不好么不要做嘞，做伊做啥啦？人家脑子好个人也做不起来嘞，侬脑子不好要做伊做啥？
搿我坚持下去搿么子，侬坚持到下去伐？我勿是瞎讲个。坚持下去你，坚持下去，交关人侪后来侪坚持勿下去，我又忘记脱了，对伐？这个讲过啊，搿讲过，㑚老是忘记了。不要紧个，侬盯牢，我再蛮好听眼上。不要紧，不要紧，不要紧。搿啥菜啊？搿是妈妈空心菜，哦，空心菜，空心菜。妈，搿个我吃过了有点咸，侬晓得，那侪咸个啦，那真的是侬大概嘴巴味道勿好，阿拉觉着正好。苦的这个菜但是我觉着搿个烧了上没味道，空心菜苦了一口。苦个侬还是搿个呀，还苦不苦呀？水果啊，中间应该勿会苦个。来，吃点青椒。青椒高放肉丝，大豆腐老早妈妈烧，我觉着老好吃个。今朝烧哪能感觉咸个？侬烧高了老呀。哦，怪不得。那为啥介老了？因为我想把伊烧了10米点，多烧了一些。我最讨厌就是干咳，干咳老痛苦。那侬是干咳还是啥物事？也经常干咳伐？阿拉去吊吊针，吊针勿需要。我毛病人勿很讲吊针，咳了介结棍，伊会得吊。咳结棍。咳了老结棍，咳了痛个大家。侬去大新宫，没意思，没意思。咳好就好。侬没药下去哪能咳得好呢？咳不好个呀。有也没有。有也没用，根本就咳死脱了。搿种闲话真讲不还有一个办法好，不要困觉，一日到做，侬就勿咳了。不要嘛。侬没药没啥措施下去。嘛，侬勿要跟我讲，我骨头开到牙齿缝里向去了，侬晓得伐？搿个啥物事骨头？只鸡骨头啊？搿种，一只嘛就夸，这个壳啊弄到我牙齿里面去，牙缝太大了。我知道嘛。还是喝点汤比较好。丝瓜蛋汤，不要吃啊！榨菜丝瓜烧清淡一点，清淡一点。那我水烧脱了，帮我放到搿搭。哎，在旁边。头抬起来，头抬起来，搿搭水，哦搿搭。好，就搿样子，就搿样子。那这口好像就吃到这里吧。今天中饭还可以的，只可惜我病还没有好。等到我病好了，应该有胃口吃了。今朝病勿好咯，啥个咯？啥？你老欢喜讲了，我觉着。那时候我就可以真的是失忆了，搿2天失忆了起来了，是不是？上班不听他讲。